经有将近8年的时间没有演出八点档电视剧，让他许多粉丝都非常想念他，很期待他可以回归。而虽然他已经很久没有演戏，但是常常会在社群平台发文或晒照，和粉丝分享他的生活近况。最近他在脸书晒出多张在电视台内和许多八点档演员同框的照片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其中一张他和本土剧男神谢承钧的合照。只见他将头发挽起来，身穿白色紧身露肩上衣和长裤，搭上性感的身材曲线。一旁的谢承钧穿着背心和长裤，壮硕的手臂肌肉相当吸睛。另外，连静文还发文写下：“今天回三立了，全部都是我的宝贝们，太开心还可以一起工作，敬请期待。”令粉丝猜测他是不是要回归演戏了，在网上掀起不小的讨论啊。Bye.